维哈一路以来一直扮演着这个老大哥的角色，在外汇市场里的这个美元呢，常常都是受到了各界的一个瞩目要点。那就在昨天呢，我们的美国发布了一则新闻，非农数据瞬间引起了这个市场的恐慌指数达到了快30个点，就连这个失业率呢，也是这3年来创了最高的一次。大家好，欢迎来到 CC Trading 市场八卦周报，一起陪你八卦市场的第5期。那就在今天呢，我们会一起去图表里面看一下，究竟我们可以借着这个机会呢，在市场上面找到什么答案。那我们一起来看接下来的一个环节。那就在上个礼拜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上个礼拜那时候我们看到的蜡烛是这样子的，也就是当时我们还是一样看它是一个下跌的趋势，所以当时这个是我们的框架。那当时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还在里面，我们可以称之为这个还是算是一个inside吧。所以当时呢，我们是在里面去寻找这一个可以在比较贵的地方去做一个下跌后，那当时呢，我们就有关注了这个价位。如果有关注上一期的，可以看到当时呢，我们是在这里关注了一个关键的价位，也就是这里有一个 FBG， 也就是说今天它市场一定会回来到这个地方呢，只要产生反应，都是我们可以去做一个下跌的机会。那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的就在上个礼拜呢，市场就在这里产生了一个反应，之后呢，它就来到了昨天的一个非农数据的公布，就把它推了下来。那在下个礼拜呢，我们到底还可以这样子去布局这一个什么机会后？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很明显的，在昨天呢，它关市的时候，它的蜡烛是以一个非常强势的下跌蜡烛去关市的。那我们可以去关注的地方呢，我们可以关注在这个蜡烛的之间里面，我们都可以去寻找这一个下跌的机会。那我们去找下个礼拜究竟我们可以去看什么地方哦？那因为它昨天关的蜡烛是属于一个非常强势的蜡烛，所以呢，我们可能可以去寻找这一些比较非常近的一些liquidity的地方，因为它属于非常强势的下跌蜡烛，所以呢，接下来可能在下个礼拜我们可能可以去关注的，那就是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首先最近的一个liquidity，也就是这里有一个 FBG， 所以呢，不排除市场呢可能在下个礼拜开市的时候，它会先下跌一轮，然后上来这里，只要让它有产生反应，都是我们可以去寻找一个下跌的一个机会。那第二个呢，是我们也可以看到楼上这里呢有一个 order block 的一个地方，那不排除它市场也会回来到这里，寻找一个机会再下跌。那这是2个非常关键的地方，我们要去关注。这个美元呢，它如果今天只要关在我们的这个界限外面，那我们就要去打消这个再去看下跌的一个念头。所以呢，最后在美元这里呢，我们要关注下个礼拜就是这2个关键价位。那在这里呢，我们是不是可以在这个外汇其他地方可以去寻找这一个上涨的一个空间呢？就在上个礼拜呢，我们说如果美元引来这个一个大暴跌，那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外汇市场上面去寻找一个做多的一个机会。那我们可以看到，就在上个礼拜呢，非常非常美的其中一个 pairing， 也就是这个 Euro USD 哦。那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就在上个礼拜呢，这个 Euro USD 单单在昨天的一个蜡烛，我们可以看到已经引来了一个145到146之间的一个 piece。 那我们也可以明显看到这个 Euro USD 呢，它也很完美的 react 去这个 FBG 这个价位啦。那至于这个 GBP USD 呢，就在上个礼拜我们讲的我们要关注的2个价位，第一个是这里 FBG， 不过它这里已经下来没有产生什么反应，所以我们就在这里就放弃了这个地方。那第二个，当时我们还有说，只要它在这里有产生一个反应，那我们可以去做多。那最后可以看到呢，它来到了一个非常非常 discount 的地方，产生了反应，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所以接下来呢，只要在 GBP USD 这里，如果它今天还没有跌破，我们在 weekly 这里，我们可以去寻找一个我们的界限，只要它还没有跌破这2个地方，这个是第一个，然后这个是第二个。下个礼拜呢，它的价钱都没有关在这里外面，
都是我们可以一路去寻找这一个做多的机会在 GBP USD 这里。那我们可以进去4个小时里面去看，只要它有给我们一个上涨的机会，那我们都是可以一路去参与，甚至是可以去做一个 swing 的一个 trade。在 GBP USD 这里啦，那如果我们保守一点，我们都可以去关注到，甚至是这里这个价位这里，都是我们可以去关注，甚至是参与 swing 在 GBP USD 这里 for 下个礼拜啦。那这个就是我们对于下个礼拜在美元呢跟这个外汇市场上面我们可以去做的一个动作。好，那就在刚刚以上的这个图表的，我们可以看到，只要今天美元没有跌破我们楼上所讲的那个界限的话，那都是我们一直可以再去看美元，再去看它下跌的一个动作。那也包括我们可以在其他外汇 pairing 上面去寻找这一个做多的机会，就包括了 Euro USD 还有 GBP USD 啦。那大家对于下个礼拜美元的走势会是怎样呢？你觉得是不是还有乐观可以再去看这下跌的一个趋势，还是接下来美元可能会引来一个上涨的趋势呢？那欢迎大家在底下去留言你们的一个答案。那我们这期的这个市场八卦周报就到这里，我们下个礼拜见，拜拜。